镜头转来到国内来看今年第二季国际旅客来台湾的数量，日本的游客是超过韩国排第一。那香港甲澳门的游客比去年同期是加减真多。有观光业者表示，这游客会减少，可能就是因为花莲4月大地震。目前花莲嘛拍拼打造新的观光行销，要向游客来佚佗。到平开放天顶，日本旅客正爱北台湾的铁道风情。虽然今年第一季来台湾旅客人数有下降，不过伫最近日本旅客有小可增加。伫台北市有名的豆林店，就看到真侪日本旅客。もうすごい、人も優しいし、気候も穏やかだし、安全だし、また来たいなと思う。日本でも人気な観光地だから、楽しみにしてきました。观光署上新的调查显示，6月份来台湾的旅客，日本有76000多人，比去年同期成长3成，比韩国旅客较多。因啦，港澳客虽然伫咧6月来台湾人数有10几万人，不过甲去年比较是衰退。若是用1月到6月份的统计来看，日本旅客回升真多，顶半年上大的来源国。花莲观光业者观察到，港澳客甲韩国客真爱来花莲耍。不过，伫咧02、03地震了后，这两个国家来的旅客明显有减少，包含这个对地震的不稳定原因以及对地震的不了解。那像是太鲁阁景点的这个停止整修以及封闭，那我想这个都是最大影响大家前来台湾的因素。第2季跟第3季相对来说是韩国旅客来台的淡季，加上04、03地震也影响了韩国旅客来台的意愿。为了要冲今年观光客来台人数超过1000万的目标，观光署伫咧8月中已经请有名的韩国明星来做台湾观光市场的代言人。日本市场部分虽然旅客回流，不过相比较以前前一年216万人次依然有差。观光署会请日本明星来台湾翕旅游影片，将会锁定日本20到39岁男性，抑个40岁以上的男女来加强行销。记者综合报道。